苹果，为什么是苹果掉下来，不是月亮掉下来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希望月亮掉到我头上是不是？不是，我怎么希望月亮掉到你头上？你明明有说月亮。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何况月亮那么巨大，掉到你头上还得了？那你还那么狠心？我只是假设啊。